最近也玩不到绿皮儿。伤一敌，可怜其百。杀！闪！挺厉害的。无中生有。火攻。有啥亏的呀？你们总是认为啥亏，有啥亏的呀？一张牌就是亏啊！杀你们个片甲不留！一张牌就是亏啊，有啥亏的呀？你可敢打我？死了亏不亏啊？有蔡文姬啊，他杀人的时候有毒条，有蔡文姬啊。其实我没必要出来，现在出来摸一张也没有什么意义。放箭，放箭！但就怕他是为了打我，但是他有可能是为，但他也有可能是别的。谢礼呀！绿皮狗，还他妈有个蔡文姬呢！操！激流勇进，不割刀甲。我如果亮这个庞德加袁绍貂蝉一套组合拳，我就去世了。你们总是分不清什么是亏，什么是不亏。好像还有个蔡文姬呢，咱们得搞群雄。你的牌太多了，我操，这个家伙有点厉害。舍自己，我他妈都没得偷了，只能偷后面的了。这玩意儿好牛逼啊！分析，摧枯拉朽。去他妈的，就从策马袭敌，乘胜追击。快到啊！王库盈余，可助军威。兵粮寸断，乐不思蜀。
帷幄之妙，决策举世。你说怎样的优雅才不知落俗，生疏地找不到归属。我袁家怎么会输？你鱼没啥用了吧？懒得打了，不知道打谁，随便打一个人吧。无中生有。没队友这把还是难赢，这把没队友还是难赢。他弄了半天，他是他妈的蔡文姬啊！谁能挡我？这怎么托管啊，宝贝儿？他打你，你托管。搞了半天是个四血蔡文姬，干宁哥，我可没打你啊，我从始至终都在打拳。可是都是群雄打的你，你他妈无动于衷啊，二张啊。你爱亮不亮，不亮老子也不亮，关机。金大环顾内政，以御外患。杀！开始杀队友，杀吧。请休息吧。你累了。开始杀队友。你杀他不怕他杀你吗？我操！他妈的！我怎么感觉吴国又要原地复活了？你的牌太多了，舍姿简装。袭掠如风，这你妈让我怎么打？这个还会跟我没关系。任贤使能，无为而治。我他妈的！杀！那还杀个宁？是悲歌漫无边，他怎么还杀干净？借离愁，请休息吧。你随便吧，你不想赢了那我们也没辙。行行行，那无所谓了，那送群吧。你都杀队友了，我们还能，我们一个旁观者，你都杀队友了，我们还能怎么地？对不对？你都杀队友了，你说我们还能怎么地？我等杀佛，你都杀队友了，我们还能怎么地？愚者千虑，尚有一德。随便吧。你都杀队友了，我们作为别的势力根本一点辙都没有。不是你杀队友了，你是觉得让我们打谁呀、啊？打群吗？还是打你队友？跟着你打你队友？你随便吧，我不知道怎么打了。你杀队友，我真的不会打了。
你杀队友，关键是他第一下杀队友，他队友也没生气，还继续打，那你就别杀了呗，你队友都正常打了。内修外长，固正安邦。谢谢你吧。中国大将纪灵在此，我要杀你们个片甲不留。爱开黑不开黑，懒得说，爱怎么打怎么打，路人，没人能操心他们怎么打。嗯，可敢挡我？你看他有乐不思蜀，他还不用。过河拆桥。啊？接招吧！你的牌太多了。挺牛逼的，接招吧！我先把他收了。杀！你不是喜欢杀他吗？我帮你收了。都什么呀？我看不懂。十年后，又是一条好汉。谁能挡我？说好带你流浪，而我却半路分行。不想干团员了，爱咋咋地吧，随便开个外面去干嘛。运筹决策，出奇制胜。楚国都离线了。哎，我应该变一下的。请休息吧。不是你他妈的老乐我干什么呀？你他妈杀队友，我帮你杀。哎，好，连上。任贤使能，无为而治。你别拼他，你拼他他故意出个小点，你他妈赢了只能打他，打他他就留一个太阳机了，你不可能拼点的。 你除非拼点他。你们个片甲不留，你还杀我呀？智能及物，还杀我？你们不是输了吗？人生不好，梦中杀人。你还杀我？我把牌扔给他，你们不是输了吗？菜鸡。内修外长，固正安邦。怎么收二张啊？刚才又是用嘴收是吧？不可能！异乡客，月有断肠人。四面都是水。寻雄是傻逼一样的。哎，这个庞统回来了，庞统要赢了，庞统回来了，你敢信？庞统回来了，我看庞统能不能赢。赢得漂亮，我也不知道你们知道啥叫漂亮，赢得漂亮。庞统回来，真回来，假回来，假回来了。庞统没回来了。浴火重生，待吾等助将军一臂之力。我庞统赢了呀，庞统肯定能打得过二张的。没伤。出什么乐呀，大桥都没了还乐。庞统赢了。
妈的庞统爷们，这帮路人真的万箭齐发。庞统肯定赢了，庞统奖费还打不过二张。